我家种在围墙边的火龙果一直靠棵枯树支撑着。在我离家的时候，枯树终于罢工要躺平，我家理工男临时拿了个梯子给撑住了。不过在这一片狼藉中也有惊喜，火龙果很争气，自己开花结果了，这就必须要好好的救一下。究竟搭什么样的架子，颇费了些思考。网上种种坚固又好看的，我们做不来。一方面没有工具，另一方面自知动手能力差，只能做简单组装。最终确定了这样的方案，用2根6尺的 T-post 做柱子，用1根5尺长的1/2钢管做横杆，再用1又1/4 PVC 接口连接柱子和管子。所有这些东西在 Home Depot 都有现成的卖，这些就是我买回家的，用来接2个架子，上面是钢管，中间 PVC 接口，下面就是 T-post。首先清理现场，把枯树彻底移开，操作时要小心，最好戴上防刺手套，同时尽量不要折断枝条。最终将所有的火龙果都放平，顺便解掉多余的枝条，为后续操作做好准备。搭架子第一步需要将 T-post 固定，这一边朝下，黄色的那一头朝上。本来应该像屏幕上这样用这个特殊工具砸下去，但我们没有，家里的小锤子也不给力，我家理工男就找了块水泥砖，可想而知很难砸下去，于是他就开始挖坑，然后再砸，就基本达到要求的高度了。最后倒进去石子来固定强度，其他的 T-post 也照做。调整好两边的高度，就可以套上 PVC 接口，把铁杆装上去了。我们家刚好还有一个小的水平仪，可以帮助慢慢找平。为了增强稳定性，我们又在中间绑了铁丝固定，也许将来有需要时也可以用来当另一根架子。成型后就是这个样子，为了腾地方，我们就先让倒着的2盆火龙果上架了。如法炮制另一边的架子，慢慢找平，连接处绑结实，最终一个 L 型的火龙果架子就基本建成了，很简单，但也挺结实的。将所有的植株都仔细扶上架，调整枝条。很可惜这根有花苞的枝条断掉了，而有些枝条则需要继续清理，长度也可能需要缩短。最令人高兴的是，已结成的7颗火龙果都保住了。稍微有点担心夏天钢管会不会太热，偶然发现1元店卖这样小孩游泳用的棒棒，中间刚好是空的，剪开一条线后套在钢管上，简直不要太完美了，而且它应该是不怕雨。这就是整理完成后最终的样子，还有很多可改进完善的空间，不过对于我们来说目前是够用了。给所有盆栽都重新做了固定，施肥、滴灌、加铺面、拉防晒网，从此就好好生长开花结果吧。最后再看一眼所需材料，希望这个不专业但简单还算结实的火龙果架子能对你有所启发。感谢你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